今天这期呢，准备给大家拍个新的内容，什么内容啊？可能会比较搞笑一些啊，因为我在生活中发现这么一个现象，你看你家里面是不是这样啊？只要有一个人他做饭非常好吃之后，完了，家里面其他人都不会做饭了，这个人是不是你啊？当这种情况出现的时候，你会面临新的问题，如何给一家人做饭？那么今天呢，我就以这个5菜1汤的形式给大家演示一下，怎样合理规划这个时间去做饭。首先，如果你是一个人做饭的话，这个时候你要学会偷懒，你不要给自己安排过多的热菜，这样的话你会很累的。这时候你可以什么呢？2个凉菜1荤1素，热菜就有2个，也是1荤1素，再安排上1个汤，1个水果，基本上6个菜的话，够3个人到5个人吃，家里面是没有问题的。首先凉菜这块呢，我们把凉菜和热菜所有的切配都要做好，就是统一切配完之后，我们再来烹饪，烹饪再来说什么冷烹啊、热烹啊。先做第一步，先做凉菜的切配。素菜什么？素的凉菜是一个蒜泥黄瓜。选黄瓜的时候，首先我们看清楚啊，黄瓜好不好，新不新鲜？你看表面的刺就知道。如果是新鲜的黄瓜，这个刺它是非常的扎手的，这个时候你要选择新鲜的黄瓜。如果这个刺的不扎手，已经腌了，这个黄瓜你就不要买了。另外一个凉菜是一个凉拌的一个牛肉，因为我用的是一个牛肋条。这个时候呢，你要合理规划时间，一边把牛肋条煮上，就一边来改刀这个黄瓜，这样的话你的时间就会节约很多。我们先把这个牛肋条煮上。这里教大家啊，这步也可以偷懒。这个牛肋条提前用冷水给泡一下，就把多的血水泡开之后直接煮就好了。因为你家里面人不一定吃得出来，但是像我这种高手啊，肯定能吃得出来的。如果你什么都焯水都比较麻烦，这个呢，你可以根据你的选择放一些什么牛腱肉都行，不一定要用牛肋条。我们下点姜葱，来点花椒酒，白胡椒粒稍微来几颗，盖上盖子哈，先煮个25分钟。接下来处理黄瓜，第一步呢，把这黄瓜皮稍微打一下，因为这样呢，你做菜显得比较精致。那你没时间，你就直接拍就好了，洗干净直接拍。我们有时间就给它刮皮。好，削完之后呢，我们稍微给它清洗一下，因为凉菜呢它是直接入口的东西，一定要给它清洗干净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头尾稍微给它切掉，头尾呢它是苦的，吃起来口感不太好。黄瓜直接破开，把里面的瓤给它取掉。因为很多朋友说这个瓤好吃，我跟你说这个瓤是很多的水分啊，你不把这个瓤取掉，你这拌出来菜它就没有盐味。你觉得开始拌好之后好像盐味合适是吧？放一会儿你的菜里面全是汤，一定把这个瓤给它取掉。我们直接打斜刀给它切成段。好，这黄瓜切配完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切一下这个拌牛肉的辅料，先切洋葱丝。这个木耳是发胀过的，就是里面它有些渣渣，一定要给它扯一下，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点。给大家说，一定要把这个底部的渣给它扯掉，因为它有些木渣渣在里面，你不扯的话就全部消化到你肚子里。还有木耳一定要简单的焯个水，你不焯水的话很危险。之前朋友跟我说木耳直接生拌直接吃，它是种菌类，建议大家给它焯水消消毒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切点香菜，香菜也是拌牛肉的，切成段，这个不要太多，装起来。来几小段的葱段，我们切几根。凉菜的2个菜呢都全部切配完了，接下来还有蒜。好，这个蒜呢直接放入捣蒜机中直接捣就好了。捣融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给它倒出来。捣完蒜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在这个黄瓜里面加点盐，把多的水分给它杀出来，不然你待会儿拌菜的话会有非常多的水。好，这黄瓜拌过盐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切一下果盘。为什么在这个点就切果盘？因为果盘它是熟食，就像凉菜一样直接入口，所以说你要注意这个卫生，就不要和什么热菜的这种生肉啊这些用同一个砧板同一个刀。果盘呢非常的简单，简单的有3、4种水果搭配在一起就好了。好，这个橙子我们可以简单把它皮给它修一下，做一个普通的造型。水果呢就根据你家里面实际情况，有什么就可以结合在一起。好，这个家里面呢，我冰箱里面刚好有个牛油果，就把它用了。顺着它的壳用个勺子一挖，它就会出来，就干干净净的。好，我们再放几个小番茄。阳台上呢刚好有颗薄荷，我们给它插点薄荷叶。其实果盘呢，如果你不想切，你可以选什么呢？可以选整颗的水果，像什么葡萄啊、枇杷啊、枣子啊都可以，甚至说不一定要切片，切成块都行，就是怎么方便怎么来。好，这个水果切完之后呢，你用把它封起来，放冰箱冷藏。你吃完饭就端出来吃，它会更好吃一些。水果切完之后呢，其实这个时候牛肋条已经熟了，我们给它捞出来，改刀，闻一闻，是没有腥味吧？他们吃不出来的。
没问题啊。这样操作，把多的血水给它提前浸泡出来，直接加姜葱、花雕酒一次性到位。好，我们趁热了给它改刀，这个你可以切成这种片状，可以切成块都行啊。好，装起来之后，我们把这个台面全部给它收干净，接下来再切热菜的部分。好，我们在做热菜切配之前，这里时候可以打个时间差，把汤炖上。什么汤呢？绿豆汤。这里给大家分享2个小技巧，很多朋友觉得绿豆汤会发黄，其实就2个点。第一点，不要用铁锅来煮它；第二呢，你的水啊，选用纯净水或者矿泉水就好了。我淘的时候呢，稍微加1小撮大米在里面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主要是增加这个汤的粘稠度。直接下锅，烧开以后呢，我们改为小火，接下来放在旁边熬就好了，我们就不影响我们配菜。我们把汤炖上之后呢，接下来再处理2个热菜，一个是生炒排骨和一个茄子花菜。先配一下排骨的辅料。这个排骨呢，给大家说一下，选材的时候呢，大家一定要选那种就是筋排的部分，就类似像糖醋排骨这种感觉，就不要拿头或者是就是那种龙骨去来生炒，不然的话嚼不动的。只要中间这台筋排。这个呢，我这菜场叫老板他帮我宰好了，因为都可以宰的，你可以给他说，老板帮我宰成多少段，长的短的，你给他个标准，他就给你宰了，这个不用自己切。接下来我们切点辅料就够了。生炒呢，我稍微配点那个青红椒，这个是一个青的2荆条，我们给它切成段。这个红的叫美人椒，我们也给它切成段。切完辣椒，再切2个蒜苗，稍微给它拍一下，也是切成这种段。蒜呢，直接给它拍破。姜也是啊，像那种小点的，直接给它拍破就好了。这种大的就留着我们切片啊、切丝啊用，这种小的就直接给它拍破，稍微剁2下。好，装起来。花菜在这里给大家讲一下，就在市场上有2种花菜，一种是包裹的非常紧的花菜，一种叫有机的。这种叫有机花菜，它的根你给它，我扯一根出来看，这个叫什么？叫梗嘛。这种梗延续的比较长，这种花菜叫有机花菜，可以去买这种。不要买那种包得很紧的那种花菜，都不好吃的。我们下刀的时候只需要从它根部啊这样撒下去就好了。接下来再给它对破，像有些大的呢，我们给它1破4，小的呢就直接1个就好了。改完之后呢，我们直接给它泡上水，顺便给它清洗一次。茄子花菜的辅料就是一些番茄和一些姜葱，我们先把番茄给它切成粒，这个建议大家去一下皮啊。会吃的比较干净一些，我们稍微直接给它片，切成这种粒就好了。这个待会儿是在锅里给它炒碎的。来点这个洋葱，半个，这直接给它切碎。来点蒜，来点姜，好，装起来。葱段，葱段我们是起锅的时候再加的，切成这种段子。好，基本上所有的切配工作就全部完成了。好，现在汤也上锅了，热菜的所有的料头也全部切完了。现在我们开始进入烹饪，先拌凉菜。第一步呢，我们先拌一下这黄瓜。这个时候你的盐要少放一点，因为黄瓜我们腌制的时候里面已经有加了盐了。好，我们加少许的生抽、蒜蓉，来个1勺半，芝麻香油来2勺。这个菜如果你家里面有些朋友喜欢放什么鸡精啊、味精的时候，这个你就不要加生抽了。如果你没有放，你就可以加点生抽，给它搅拌均匀。好，这个黄瓜拌之前，你看它腌出的水分，我们稍微给它倒出来，快速的给它搅拌均匀。因为放了这个生抽啊，它颜色会有点黑，这是正常的啊。好，我们开始装盘。好，拌完黄瓜之后呢，给大家说个事，这个碗就不用洗了，接着拌啊，这个干净的啊。你可以少洗1个碗，还是一样的，放入蒜蓉。凉菜呢一定要加这种蒜蓉，蒜蓉是杀菌消毒的，一定要注意哈，一定要加。盆里呢给少许的盐，来点白糖，好，2勺的生抽，小半勺的陈醋。这个呢是一个就是辣椒油，如果你没有辣椒油，教给大家一个方式什么呢？你可以把一个辣椒面用点油烧热，这个浇进里面，也一样可以达到这个辣椒油。这个是我自己炼的，你加个1勺，给它拌匀。拌匀过来，我们再下入这个牛肉、洋葱、木耳。这个木耳是已经焯过水了，就一定要给它焯水，杀菌啊。给大家说一下，来点这个葱段，
香菜段拌匀。好，开始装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开始做这个生炒排骨。由于是生炒的，所以说锅一定要治一下，就是不要去捡懒哈，直接下锅，一定给它治一下锅，我们再来炒。这个我用的是菜籽油啊，就家里面你们可能用什么花生油啊、大豆油啊、玉米啊都可以。好，烧热以后把热油倒出来，加点凉油。排骨呢，提前给它清洗干净，把水稍微给它过滤一下，我们直接下锅。铲子直接去铲它。现在火呢开的是最大的火。如果通过生点呢，它的时间就比较烹饪时间比较长一点的，它不像油炸可以缩短时间。因为我们在家里面不用那么多油的情况下，可以采用这种生点的方式。好，煸到什么程度呢？给大家说一下，你看一下这个油哈，它基本上是这种清亮的状态下就好了，没什么水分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加点料酒或者是花雕，沿着锅边去加点，给它去腥。蒜米和姜米拍破的，来点这种干的红花椒，大红毛花椒，好，调味放入老抽，来点生抽，然后就翻炒它。好，这个时候放入半瓶的啤酒，好，半瓶的啤酒，来点白胡椒粉，放点盐。好，我们盖上盖子，稍微收个10分钟，让它焖煮一会儿。如果这个时候，如果你是一个熟手的话，就是旁边的火你就可以拿做个茄子花菜，10分钟是能做出来的。好，10分钟以后呢，我们下入这个辣椒，青红辣椒，快速再给它翻炒一下。其实这个方式呢，就是用水炒方式代替油炸。好，最后我们再下入这个蒜苗段，来点这个芝麻香油。好，可以出锅了，刚好把水分收干就可以出锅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烹饪一下这个茄子花菜。这个素菜不用担心它粘锅，所以我们直接锅里放入油就好了。给大家说个点，就花菜的话，如果你过油了有什么好处呢？快速的给它弄熟之后呢，花菜能保持脆度，但是它比较费油。还有一种方式怎么直接在锅里去煮，花菜会比较软，但是比较省油。我今天就直接用的煮的方式。锅里油热之后，我们下入这个切碎的番茄粒，来点这个姜米、蒜米，还有干葱末，给它炒香一下，把这个果椒给它炒出来，番茄的果椒给它炒融。炒到这种很融的状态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就加入什么呢？来点番茄膏或者番茄沙司，我们来1小勺，简单给它炒一下。加点清水，给点食盐，来点蚝油，好，可以了。接下来下入花菜，盖上盖子，我们烧个7、8分钟，中途来给它翻面一下。好，中途我们稍微给它翻面一下啊。好，时间到，出锅前我们稍微给它扯点芡汁，来点水淀粉，好，撒上这个葱段，可以了。
好，炒完菜之后，最后把汤倒出来，这样的话6个菜一次性就能出来了。今天呢，我就不给大家试吃了。大家都知道，你看我之前视频是多么的瘦啊，多么的帅气啊，现在变得这么胖了，什么原因呢？几乎每次录不好就要吃，吃了之后重新录不好又吃，吃来吃去吃这么胖了。所以呢，我现在决定取消这个试吃的环节。今天呢，主要给大家讲一个烹饪思路，如何在家里面给一家人做饭。你呢可以根据家里面实际情况，比如你人多或者人少，对菜品适当的做一些增加或者减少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内容或喜欢这个形式的话，记得帮我点赞一下，让我看到。我是阿伟，请关注你第二的偶像。